截至3月27日24时，厦门已连续6天报告本土确诊病例零新增。本轮疫情自3月中旬发生以来，在厦门工作生活的台胞投身志愿者队伍，积极参与到社区疫情防控工作中，携手大陆同胞同心战役。在厦门湖里区新华社区核酸采样点，台胞苏斐军夫妇身穿着橙红色马甲，一边协助维持现场秩序，一边耐心地指导着每一名向他们咨询的居民。作为湖里区台胞志愿服务联盟的牵头人，苏斐军和丈夫已经参加过多次核酸采样志愿服务。我们只是在做一件很简单很简单的维持秩序的工作，我们从头到尾都把这里当作是自己的家。那同时因为我在湖里这边，我觉得我有很多获得感还有幸福感嘛。台胞黄林轩守着核酸采样的最后一站，引导人员有序离场。他里面穿着志愿马甲，外面套着防护服，一天忙碌数个小时，黄林轩身上很快就被汗水湿透了。看到就是现场的工作人员，就是给我的感觉就是无怨无悔，然后满身大汗，然后非常的辛苦，可以从他们的眼神当中看出他们是爱在做这件事情，所以其实让我真的非常感动。核酸采样现场每隔10米就能看到一位台胞志愿者，他们都来自湖里区台胞志愿服务联盟，年纪最小的19岁，最大的70岁。已过花甲之年的台胞何之华便是其中的一员，目前已连续8次参与到社区疫情防控工作中。我觉得每次服务之后都特别觉得很幸福，每一次都不断的在进步，不断在提升，那控制着疫情非常的迅速，有那种家的感觉。据了解，厦门市湖里区台胞志愿服务联盟成立于2021年8月，目前已广泛吸纳在湖里区生活工作的台胞100余名。疫情当前，像家人一样携手度过难关，是每个台胞志愿者内心共同的期许。